在丽江这边找不到最狠的辣椒，最近还是想吃点辣椒。然后超市里面那位漂亮的小姐姐啊，就推荐了这么一个，她说这个拌饭吃特别辣，辣的是爽歪歪，搞得像那个擦脚气的那个软膏啥的。我把它打开看了，它就是这像牙膏一样的，绿绿的，这样一条一条挤出来的。不多说了，待会儿给它上一课啊。嘿嘿嘿，主打的就是豪横。你看这水果，当地的苹果啊，在云南就要吃云南的特色，够狠吧？山药，嘿嘿嘿，我问他有没有铁棍子山药，他没有。有没有野生的山药？没有。哎，今天搞了个醋啊，好久没吃醋了，然后特想搞点酸辣的东西吃。这酸剁椒，本来我那个辣椒酱还有的，但是那个感觉不怎么好吃，这个酸味绝对是到位的很啊，嘿嘿。米，这个米啊，在路上还洒了，太可惜了。再就是我们喜欢最爱的云南当地的山珍狠货，嘿嘿，豌豆，这个豌豆特好吃啊。还有这个啊，瓜子。今天换地方了，谭先生，然后谢谢。还有一个37115吧。哇，你这里太忙了。成功，已全部取出。是吧？对，三杠。这个是雨布。3杠715吗？哎，对，3杠7115。这货太……这个快递嘛，忙不完啊。对，太多了。我的记忆力还挺好的。出库成功，已全部取出。好，谢谢啊。你们每天有多少快递啊？900、1000嘛。上千啊！我天呐！又要出库，又要入库，又要打包的话。对对对，生信了啊！啊，这边拿快递还比较方便，就几步路，前面就是古镇嘛。呀，现在的装备就是在丽江要更新嘛，还没找到地方可以放我之前的那些行李的。哎呀，棉鞋、球鞋穿破了3双，棉鞋穿破第5双，这第6双，第7双，第8双棉鞋了。现在是第9双棉鞋。这个棉鞋有点贵啊，之前都是买便宜货，45码，我天！45码刚刚好，嘿嘿，主打就是一个帅啊！这样，待会儿泡个脚，穿着，因为这个棉鞋它下面都破掉的，进石头。在户外，这个防雨啊、防潮啊，一定要搞好，不然的话人很受罪。我自个儿设计的帐篷现在在启动了，先要把样板做出来。这个就是还可以吧，用一段时间就不行了，因为经常在。哇，还有绳子了，绳子这么多，还是这种3色的啊，一个是铺地上，一个是盖上面，这挺大的。谁啊？昨天夜里都是这样的。我靠！阿牛哥，是你啊！昨天
我还以为是野生的大象呢。早上他这3点多钟嘛，把我这些东西给叼跑了，我又把它追回来了。牛哥，嘿嘿嘿，奶牛，他是奶牛。为什么要不在这个里面录音呢？感觉这里面很多这些牛屎啊、羊屎啥的。我喜欢在外面露天，今天你看这个雪山特别漂亮啊！每天雪山相伴，嘿嘿。泡脚，我的那个折叠桶掉了，老是掉东西啊，捡了一个破桶。我脚上很多这种死皮，这种怎么去掉了？有没有精通这些朋友呀？这死皮很不舒服。哎呀，这太厚了，可能是户外穿拖鞋穿久了的原因吧。这个脚上这么多死皮，特别烦恼，就好像心里不舒服一样。搞得又一觉睡不到公鸡窝觉了。这双鞋子就是牛，主打就是帅。第8双棉鞋给它扔掉了。这个是3×6米的，重新这2根树拉起来，在中间打个帐篷，那边太热了。哇，这样风太大了吧！这晚上搞得睡不着了。晚上就这样一觉睡到公鸡窝乱叫啦。哎呀，太爽了！有时候风很大，有时候风不是很大。大手。五香味儿，好久没吃这个了。再休息会儿，然后待会儿再搞美食享受。睡着觉，看对面雪山。陶醉呀！哦。我去，这个还没洗呢，烧点水洗一下。今天这个有点多，今天这个米，今天吃这个菜油，不搞猪油了，都没了。明天再去搞点这个橄榄油吧。我去，搞点这个。豌豆啊！也不知道这个醋好不好。再搞点老抽，这点老抽吃完了，
下次不搞这个老头了，搞生抽。哦，哇，太多了。看看它这个是咋样啊？哎呀！异国美食，嘿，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，棺材见了也翻盖，嘿嘿嘿。这味道调的还行，但是不辣呀。这不就是有点酸，不辣。本来说晚上不搞饭吃了的，最后还是饿了，就又重新搞点这个豆，因为这个豆好久没吃了，是不是再加点这个？那美女她说这个是很辣的啥的？哎呀，这下吃了一大坨。这吃了鼻子一下痛了，啊，眼镜水都搞出来了。哇，这个东西，但是跟辣椒比的话差远了。这个熬的有点干哦。小锅一端，秒秒脱单啊，朋友们！今天希望没有熬几个小时，就很随意。对了，网友鹏鹏他说这个骨头不要扔掉，太可惜了。这个我早就知道，我把它放在那边晒，然后可能被流浪狗也给我叼跑了。不然就要把它磨成粉，然后冲芝麻糊吃啥的，对吧？那是经典中的经典。还有那个是丽江这边包子馒头嘛，8块一个。鹏鹏就说：“哎，太贵了啥的。”那一家还16块一个。有的鹏鹏还说，狗不理包子是最贵的，狗不理应该没有这么贵吧？怎么今天感觉这个镜头不怎么，镜头有点模糊啊？哇，有点冲。这一锅有2斤多的豆，每次豌豆都不够吃，稀饭也吃完了。吃着吃着，他都越想吃了。这个搞多了，酱油醋倒的太多了，哎呀，太可惜了，明天用不了了。
这几天这个快递太多了，要收到10号、11号去了。明天后天收2个快递了，就去前面落一个露营地啊，那边挺好玩的。准备一觉睡到公鸡叫了，朋友们，晚安了。终于狂风暴雨了，这个雨水打的。看不到啊。